小趴。今天呢，小趴给大家带来了神秘的礼物哦，到底是什么礼物呢？那我们一起去看看吧 ，Let's go！ 真真，这里有三个不同颜色的正方形的盒子，第一个呢是五颜六色的，然后上面有一些小爱心、小月亮的图案。第二个呢是红色和黑色的，一看就是米奇的图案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再来看看第三个，也是最大的一个哦。哇，上面是星空哎。嗯，可是没有声音哎，里面轻飘飘的。这两个里面也是，会不会是空的呢？那我们来拆开看看吧。哇，小猪佩奇有没有很可爱？那我们来看第二个里面有什么惊喜呢？轻轻地抽出来，米奇，好可爱！我们再来拆第三个吧，第三个是唯美的星空图案，小趴非常喜欢呢。哇，小幽灵！这些可爱的小盒子你们喜欢吗？其实这个很简单哦，所以今天呢，小趴就要教大家制作这些惊喜的可爱的小盒子。你们想学吗？那我们开始吧。制作惊喜盒子要准备的材料有卡纸、剪刀、铅笔、橡皮、牙签、双面胶、尺子、高光笔和不同颜色的马克笔。要做出正方形的盒子呢，我们首先要绘制这样的展开图，每一条边的长度呢是相等的。小趴之前选择的是5厘米和7厘米，然后在第一个和第三个正方形的旁边呢，我们可以画出这样的梯形的形状。这样折起来的时候呢，两条边才能更好的粘合在一起。然后呢，我们需要在第一个方格上面戳一个小孔，在最后一个方格的旁边呢剪一个小口子。这个小孔和口子呢，就是为了像这样固定盒盖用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在卡纸上画出这样的展开图吧。将将，这样就绘制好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沿着边框把它剪下来。完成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要开始涂颜色了。为了防止涂出来呢，我们可以在下面垫一张白纸。涂的时候要非常耐心哦。多涂几次呢，颜色比较均匀，这样就涂好啦。然后我们换一个颜色。好了，这样就涂好了，有没有像彩虹的颜色呢？接下来呢，我们再用白色的高光笔给它装饰一下。我想要画上云朵的图案，因为像天空一样嘛。画上这些小小的云朵。然后画上白色的小点装饰一下。有没有很像天空的感觉呢？然后黄色的这一格呢，小趴想画上月亮的图案。
画上弯弯的月亮。突然感觉好像香蕉哎。图案呢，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绘制哦。所有的涂色呢就完成了，接下来呢我们要在每一个梯形的边缘呢贴上双面胶，然后就可以折出盒子了。我们要这样小心翼翼的把这个梯形的位置呢贴在这旁边这一面，一定要非常小心哦。好了，完成一个了。同样的方法呢，我们把其余三个角呢也这样折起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好像还忘了一个步骤呢。需要用牙签把这里戳出一个小孔，对不对？因为牙签呢不太尖，所以我们这里呢用到了这个小刀，上面呢也要开一个口子，像这样划一刀。使用刀具的时候一定要非常小心哦。这两个孔完成之后呢，像这样牙签就可以戳进去了。盒子做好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要画出盒子里面的图案了。然后小帕准备画一个小猪佩奇。锵锵，一个可爱的小猪佩奇就完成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沿着边缘把它剪下来。然后呢，我们要用粉色的卡纸剪出这样的两个小长条。这个是做什么用的呢？这个就是有做弹跳的小盒子用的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是用双面胶把它的两头贴在一起，像这样十字交叉，上下反复对折，像这样就制作完成了。因为这个卡纸呢有一点短，所以小帕呢又做了一个比较长一点的，这样弹起来呢才比较有力量，对不对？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需要把刚才做好的小猪佩奇呢贴到这个上面。另一头呢也用双面胶固定在盒子的底部。锵锵，这样装有小猪佩奇的惊喜盒子就完成了。那我们一起来抽开看看吧。噔噔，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们希望看到更多的手工或者绘画视频呢，都可以给我们留言哦。更重要的是，一定不要忘记订阅我们哦。扫描下方二维码，还有更多林可家族的精彩视频等着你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轻轻地抽出来，没抽出来。